好，我们现在第三天吃了早餐，我们下船去槟城走。他们只有两个地方想去，随便跟都可以。等一下看我们去哪里。我们现在在码头，我们今天要上云顶梦号。我们办理好登船了，然后他给我们一张卡，应该是等一下所有的消费都要刷这张卡，然后一次过结账。我有了名字了。好，开门。哦，他没有帮我们传给我们。呜呼，房间挺小间的，等一下这个有一个要变成一个床，然后上面那个要拉下来变成一张床。把船放下来之后好宽哦，你看它的那个上面可以去一个人。现在是6:30，我们要去吃晚餐，今天先吃中餐。我们吃饭，现在今天我们吃中餐，它是四菜一汤的主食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三杯鸡吧？然后这个是菜，这个是什么？罗汉斋吧？然后这个是鱼，好吃吗？哦，还有莲藕汤，对。章鱼把我们吃掉了。我们吃饱饭在外面走一走，然后刚好开始现在开船了，我们去外面看会不会很漂亮的风景。我们要离开新加坡了，你看我们离新加坡越来越远了。这是一个8分钟的影片，你8分钟都要这样子吗？我们现在去甲板上面看夜景，给你们看一下新加坡的夜景，真的漂亮。其实我觉得新加坡的夜景快要可以超过香港的夜景了，非常多的灯，然后它一路上都有很多这种椅子啊，给你们坐在这边休息。哇，好漂亮啊！我们现在在顶楼的甲板上面，然后你可以看到晚上的游泳池，然后还有其他的设施。然后我们慢慢离开新加坡了，我们要出航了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表情。我们现在在云顶的会员卡申请柜台，这几个小姐要晚上大杀四方，所以要申请会员卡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吻在我心上，让我想念你。我们现在来看 3D 电影，今天什么戏？今天是金刚对哥斯拉。我现在戴上这个眼镜样子好好笑，又要戴口罩又要戴眼镜。电影要开始了。我们刚才 3D 电影看不习惯，现在来看恐怖电影，露天影院。总是瞪着你的眼睛，你不答应，我也要向你请求，却不灰心。我们现在在玩 bingo， 他会在前面叫40个号码，然后我们手头上有15个号码，如果我们在15个号码全都可以清空的话，我们就可以领2000块。绝不灰心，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吃宵夜，我们是赢。才上船6个小时就吃了2餐，这是第2餐。
样感谢你，我一样感谢你，我一样感谢你，我一样感谢你。大家早安，今天是第二天，然后我们现在船已经行驶到了巴生的码头。看到今天是乌云密布，那些没有下船的小朋友今天可怜，没有办法玩那些游乐设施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去吃早餐，然后下船。等一下我们要去巴生。昨天睡上面睡得好吗？好啊 ，OK 啊，不错啊。Hello，Good morning。昨天睡得好吗？好啊，只是哦。你睡这边。半夜有点热。我们这边为什么？你不是怕冷的人？四个哦，他关了 aircon 啊。四个小的。昨天睡在下面，昨天睡在沙发床，其实还可以。睡在上面的人也觉得可以，所以这间房间虽然小小，然后他要住四个人，其实是可以睡的。我们今天早上吃 international breakfast， 然后吃这些东西，感觉挺好的哦，港式点心。好吃吗？普通。给我一个吻可以不可以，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。给我一个吻可以不可以，吻在我的心上让我想念你，总是瞪着你的眼睛，你不答应。Hello， 大家早安。现在我们从船下到这里要出巴生去了，但是下雨，船给我们这个雨衣，你看，穿了有点怪怪，是吗？还是很漂亮。怪怪的。现在下着雨，然后我们从船上下来，然后我们要去巴生，我们去半日游，大概三点回来。你看后面两个阿姨，她们穿雨衣包成这种样子，明明就没有穿什么雨衣。从刚才下船的方向，然后这样走下来啊，然后就看到一个德式站嘛。根据我多年的经验，这样子的德式一定是非常非常贵。然后好彩我们叫得到 Grab， 不然要坐这种德式的话，一定非常不划算。我要向你请求，绝不灰心。今天带他们来 GM Clan， 之前我来过一次，然后我觉得他们应该会喜欢。纵然闭着你的嘴唇，你没回应，我也要向你恳求，绝不伤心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。给我一个吻。吻在我的心上，让我想念你。好，最后我们决定吃中餐，然后跟昨天晚上是一样的中餐厅。我们吃饱之后，等一下要去游泳池，然后要去攀岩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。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吻在我的心上，让我想念你，总能等到你眼睛。请求，绝不灰心。
现在去吃晚餐，今天晚上我们决定吃西餐，所以要去七楼的西餐厅。今天我们晚餐的座位是57号，你看57号是海景套，海景 view 哎。我们这个晚餐其实还有一个甜品，但是我忘记拍给你们看。反正你们现在看到桌子上有四个甜品，他们是好吃的。我们现在吃了晚餐，进来看表演。今天的表演叫做《幸福美满》，应该是一个舞台剧。然后在这个船上的一个小小剧院，好像可以容纳蛮多人，至少有1000人吧。等一下。我们看完 show 出来，现在又来玩 bingo。今天下重本哦，今天买9张，看9张会不会中。700多块，我们差一个号码，结果现在开完了，我们差一个号码就可以赢了这个安慰奖。好，我们现在第三天吃了早餐，我们下船去槟城走。他们只有2个地方想去，随便跟都可以。等一下看我们去哪里。我要你，检查一下车子，这个不要开，蛮宽的哦。这辆车蛮好的，后面还有各自的冷气，对不对？嗯对。OK。我要你的爱，你为什么不走过来？我们现在来到了槟城的极乐寺。我要你。太阳真的非常大。我要你的爱，你为什么不说出来？这里是船的中间的大厅，然后平时没有事情做的时候，我们在这边看节目，然后泡一点饮料。现在要播的是泡泡秀。你为什么不肯说爱？最后一天的早上，等一下我们吃了早餐要回去了，给你们看最后一次在海上的风景。这餐点心好吃，这餐很贵。其他的中餐不好吃，西餐好吃，自助餐。
自助餐也可以很多的花样。我觉得西餐不错。等着你回来，我等着你回来，我想着你回来，我想着你回来，等你回来让我开怀，等你回来免我关怀。你为